在生活中，我们许过很多小心愿，然而要么是因为懒惰，要么是真的没时间。去年的这个时候，我许下了很多愿望，在日复一日的生活里，我想我也终于失去了你。放手去做答应自己的事儿，或许也没那么难吧。初心，坚持，勇气，驾雪驰骋，言出必行。跟我来北方吧，这里正下着雪，纯白能映衬你的热血。感谢东风雪铁龙和易车的大力支持。